還北方匈奴又再侵擾我大秦之民，朕決定修建長城。陛下英明，然長城工程浩大，恐怕需要花費巨資和大量人力，是否從長計議？陛下，匈奴騎兵來去如風，唯有築城固守，方能護我邊境。臣願率軍民，全力修築。我哋唔可以俾匈奴踏入中原嘅，加油啊！此牆必須堅不可摧，若有偷工減料者，嚴懲不貸。工匠日夜趕工，已有人力竭而亡，是否繼續施工？常人以為呢個石牆可以擋到我個草原鐵騎，天真。我哋嘅血汗冇白費。至此，匈奴休想再進一步，此城即為大秦萬世之基。首領，秦人築起高牆，我哋嘅馬都入唔到去啦。草原嘅勇士們，隨我們踏破呢個破牆，殺！搶佢哋嘅糧食。放滾隻，俾佢哋見識下大秦之威。長城已成，匈奴潰敗，不患未絕，不可鬆懈。匈奴雖敗，但收成勞民傷財，民間已有怨聲。秦人，我哋總會有一日會捲土重來。呢一筆血債，我一定要秦人8倍償還。大秦萬歲，永鎮邊疆。